三體二，黑暗森林上部面壁者一。危機紀年第3年，三體艦隊距太陽係4月21日光年。咁麼看上去這麼舊啊！面對住唐號正在建造的巨大艦體，吳岳心中首先浮上來的是這樣一個念頭。其實他當然知道，由於航母艦殼用最新的氣翼保護焊接工藝，會在猛鋼板上產生大量並無大礙的污漬，加上閃動的焊弧光產生的效果，才使得即將完工的艦體看上去是他眼前這個樣子。他努力讓自己想象出唐號塗上灰色船漆後那嶄新偉岸的樣子，但並不成功。為唐號進行的第4次近海編隊訓練剛剛完成，在這次為期2個月的航行中，吳岳和站在他身旁的張北海成了2個尷尬的角色。由驅逐艦、潛艇和補給艦組成的編隊歸戰鬥群司令官指揮。他們將要指揮的唐號還在建造船塢之中，航空母艦本來要處於的位置由鄭和號訓練艦填補，有時乾脆就空住。這期間吳岳常常在指揮艦上盯住那片空海發呆，那一片水面上只有前方艦艇留下的航跡在交錯中不安地躁動住，恰似他的心水。這片空白最後真的能填上嗎？他不止一次地問自己。現在再看看建造中的唐號，他看到的已不僅僅是舊料，他甚至有一種古老的滄桑。面前的唐號仿佛是一座被廢棄的古代巨型要塞，斑駁的艦體就是要塞高大的石牆，從密密的腳手架上垂下的一縷縷汗花，好像是覆蓋石牆的植物。這不像是建造，倒像是考古。吳岳怕自己再想下去，於是把注意力轉移到旁邊的張北海身上。父親的病怎麼樣了？吳岳問。張北海輕輕搖搖頭，不好，也就是維持吧。你請個假吧。他剛住院時，我已經請過1次了。現在這形勢，到時候再說吧。然後2人就又沉默了。他們之間每一次關於個人生活的交流都是這樣。關於工作的談話肯定會多一些，但也總是隔住一層東西。北海，以後的工作在分量上可不比以前。既然我們一起到了這個位置上，我想我們之間應該多溝通溝通。吳岳月，我們以前應該是溝通得很好吧？上級既然把我們倆一起放到唐號上，肯定也是考慮了咱們以前在長安號上成功的合作。張北海笑笑說，仍然是那種讓吳岳看不懂的笑，但他可以肯定這微笑是發自內心的。既然發自內心的東西都看不懂，那就根本沒希望懂得他這個人了。成功的合作不等於成功的了解。當然，吳岳自己在張北海的眼中肯定是全透明的，從艦上的水兵到他這個艦長，張北海總是能輕易地看到他們內心深處。他肯定是最稱職的政委。張北海在工作上也是很坦誠的，對於艦長每件事前前後後都有很詳細的交底，但他的內心世界對吳岳一直是一片深不見底的灰色。他總給吳岳這樣的感覺，就這樣做吧，這樣做最好或最正確。但這不是我所想的。這種感覺開始只是隱隱約約，後來越來越明顯。當然，張北海做的往往是最好或最正確的，但他是怎麼想的，吳岳就不知道了。吳岳一直堅持這樣一個信條，在戰艦指揮這個艱險的崗位上，2個指揮員必須很好地了解對方的思維方式，所以這一點一直是吳岳心中的一個疙瘩。開始，他以為這是張北海對自己的某種防範，感到很委屈，在驅逐艦長這個不上不下的艱難崗位上，還有誰比自己更坦誠、更沒心計嗎？
我有什麼可防的？張北海的父親在一段不長的時間裏曾經是他們的上級。關於自己和政委的溝通問題，吳岳曾和他談過一次，工作搞好就行了嘛。為什麼非要知道他的思維方式呢？將軍淡淡地說，然後又有意無意地補上一句：其實連我都不知道，我們到近處看看吧。張北海指指綴滿汗花的堂號說。正在這時，他們的手機同時響了，有短信提示他回到車上。既要通訊設備只能在車上使用，一般是有急事發生才用上這個。吳岳拉開車門，拿起話筒，來電話的是戰鬥群總部的一位參謀吳艦長，艦隊司令部給你和張政委的緊急命令，你們二位立刻去總心報到。去總心。那第5次編隊訓練呢？戰鬥群已經有一半在海上，其餘的艦艇明天也要起航加入了。這我不知道。命令很簡單，就這一項，具體內容你們回來看吧。還沒下水的唐號航空母艦的艦長和政委對視了一下，這麼多年，他們難得地相互心領神會，看來那一小片海面要一直空下去了。阿拉斯加格里利堡，幾隻在雪原上悠閒漫步的扁角鹿突然警覺起來，他們感覺到了雪下的地面傳來的震動。前方那銀白色的半球裂開了，那東西很早就在那裡，像一枚半埋在地下的大蛋。扁角鹿們一直覺得那東西不屬於這個寒冷的世界。裂開的蛋裡首先噴出濃煙和烈火，接住在巨響中孵化出一個上升的圓柱體，那圓柱體從地下鑽出後，拖住烈焰迅速升高，灼熱的氣流吹起漫天的積雪，落下時變成了一陣雨。當圓柱體升上高空時，扁角鹿們發現剛才那令他們恐懼的暴烈景象變得平和了。那個圓柱體拖住一根長長的白色尾跡在高空中消失，仿佛下面的雪原就是一個大白線團，一隻看不見的巨手從線團中抽出一根線拉向太空。見鬼！就差幾秒鐘，我就能確定終止發射了。在千里之外的科羅拉多州斯普林斯，夏延山地下300米，北美防空司令部指揮中心 NMD 系統控制室。目標甄別員雷德爾把滑鼠一 wing 月系統警報出現時，我就猜到不是那麼回事。軌道監測員鍾斯搖搖頭說，那系統攻擊的是什麼？斐茲羅將軍問。NMD 只是他新的職責所涉及的一部分，他並不熟悉。看住那滿一面牆壁的顯示幕，將軍力圖找出在 NASA 的控制中心能看到的那種直觀畫面。一條紅線像懶洋洋的蛇一般在世界地圖上動，雖然由於地圖的平面轉換，那條線最終會形成一條令外行費解的正弦波，但至少可以讓人感覺到有東西在射向太空。可是這裡沒有這種直觀圖像，每塊顯示幕上的曲線都是抽象而雜亂的一團，在他看來毫無意義。更不要提那些飛快滾動的數位熒幕了，這些東西只有這幾個對他似乎缺少足夠尊敬的 NMD 直勤軍官才能看懂。將軍，你還記得去年國際空間站的綜合艙換過一塊反射膜嗎？他們當時把換下來的舊膜弄丟了，就是那東西，在太陽風下一會兒展開，一會兒團起來。這個在目標甄別資料庫中應該有吧？有，這就是雷德爾移動滑鼠，調出一個頁面，把一堆複雜的文字、資料和表格推上去後，顯示出一張不起眼的照片，可能是地面望遠鏡拍攝的。黑色的背景上有一塊銀白色的不規則物，由於它表面很強的反光而看不清細節。小校，居然有甄別資料。你為什麼不終止發射程式？目標資料庫本來是由系統自動檢索識別的，人工粉認根本來不及。
但這一部分資料還沒有從舊系統的格式中轉換過來，所以沒有連結到系統識別模組上。雷德爾的話帶住委屈。我用手代替 NMD 的超級電腦，這麼快就檢索出來，這是業務熟練的表現，結果反而受你這種愛恨的質問。將軍，NMD 將攔截方向轉向太空後，軟體系統現在還沒有調整完畢，就受命切換到實戰運行狀態。一名直勤軍官說。斐茲羅沒有再說話，控制室中的滴答答的聲音現在讓他很心煩。他所面對的是人類建立的第一個地球防禦系統，只是把已有的 NMD 系統的攔截方向由地球各大洲轉向太空。我覺得大家應該照張相紀念一下。宗師突然興奮起來，這應該是人類對共同敵人的第一次攻擊。這裡禁止帶相機。雷德爾冷冷地說：上尉，你在胡說什麼？斐茲羅突然生氣了。系統檢測到的根本不是敵方目標，咁麼成了第一次攻擊。在一陣尷尬的沉默後，有人說：攔截器上帶的是核彈頭，150萬噸當量的，怎麼了？現在外面天快黑了，按目標的位置，外面應該能看到爆炸閃光的，在監視器上就能看，外面看才有意思。雷德爾說。宗師也興奮起來，緊張地站起身。將軍，我已經交班了，我也是。將軍雷德爾說，其實請示只是一種禮貌。斐茲羅是地球防禦理事會的一名高級協調員，與北美防空中心和 NMD 都沒什麼指揮關係。斐茲羅揮揮手，我不是你們的指揮官，隨便吧。不過我提醒各位，咱們以後還可能長期共事的。雷德爾和宗師以最快的速度從指揮中心升上地面，穿過那扇幾十噸重的防輻射門，來到夏延山的山頂。黃昏的天空很清澈，但他們沒能看到太空中核爆的閃光。應該在那個位置。宗師指住天空說，可能我們錯過了吧。雷德爾說，沒有向上看，臉上露出譏諷的微笑。他們難道真的相信他會再次低圍展開？應該是不可能。他是有智慧的，不會給我們第二次機會。宗師說，讓 NMD 的眼睛朝上看，地球上真的沒有需要防禦的東西了。就算是恐怖國家都立地成佛了，不是還有依套地球三體組織的簡寫嗎？哼 ，PDC 行星防禦理事會的簡寫裏，那幫軍方的人顯然想盡快有些成績。斐茲羅就是他們一夥的。現在他們可以聲稱地球防禦系統的第一部分已經建成了，儘管在硬體上幾乎什麼都不需要做。系統的唯一目標就是防止它在近地軌道空間的低圍展開，而達到這個目標所需要的技術，甚至比攔截人類自己的導彈還容易，因為目標如果真的出現，面積將是很大的。上尉，我叫你上來其實就是想說剛才的事宜，你怎麼像個不懂事的毛孩子？什麼第一次攻擊啦、照相啦之類的，你野將軍不高興了，你知道嗎？你還看不出他是個小心眼兒的人？我那麼說不是恭維他嗎？他是軍方最會向外界作秀的人之一，才不會在新聞發會上說這是系統誤判呢。他會同他們一起把這事宜說成是一次成功的演習，你等住瞧吧，肯定是這樣的。雷德爾越住，一屁股坐到地上，雙手向後撐住地面，仰頭看住已經出現星星的天空，一臉向往的神情。宗師，你越他要是真的再展開一次，給我們一次摧毀他的機會，那有多好？有什麼用？已經證實後續的他們正在源源不斷地到達太陽系，誰知道現在有多少了？我說，你怎麼總是稱他，而不是他或他呢？雷德爾仍仰住頭，表情變得如夢如幻。昨天剛來中心的一個中國上校對我說，在他們的語言中，
她的名字像一個日本女人張媛潮昨天辦完了退休手續，離開她工作了40多年的化工廠。用鄰居老楊的話說，今天她要開始自己的第二童年了。老楊告訴她，60歲和16歲一樣是人生最美好的年齡。在這個歲數上，40、50歲時的負擔已經卸下，70、80歲時的遲緩和病痛還沒有來臨，是享受生活的時候。對老張來說，兒子和兒媳婦都有穩定的工作，兒子結婚晚，但現在老張也眼看住就要抱孫子了。他們老兩口本來是買不起這套房子的，但因是拆遷戶，所以也買到了。現在已經住了1年多，想想真的一切都很滿足了。但現在張媛潮從他8層樓的窗子望住外面晴朗天空下的城市，心裏卻沒有一點陽光，更別提第二童年的感覺了。現在他不得不承認，關於國家大事的說法，老楊是對的。鄰居楊俊敏是退休的中學教師，他常常勸張媛潮，要想晚年幸福，就得學新東西，比如上網，小娃娃都能學會，你怎麼就不能學呢？他特別指出，你老張最大的缺點就是對外界的什麼都不感興趣。你老伴至少還能在那些濫長甜膩的電視劇前抹抹眼淚，你呢？乾脆不看電視，應該關心國家和世界大事，這是充實生活的一部分。要說張媛潮也是個老北京了，但在這一點上他不像北京人，這個城市裏的一個計程車司機都能高瞻遠矚、滔滔不絕地分析一通國家和世界形勢。而他也許知道國家主席的名字，但總理是誰就不清楚了。張媛潮卻為此自豪，粵我一個普通百姓就是踏踏實實過日子，犯不住關心那些不着邊際的事，反正和我沒關係，這一輩子也少了不少煩惱。像你老楊倒是關心國家大事，新聞聯播每天堅持看，還在網上為了國家經濟政策、國際核擴散趨勢這類事和人家爭得面紅耳赤，也沒見政府因此給你漲半分錢退休金。但楊俊文曰：你這想法很可笑，什麼叫不着邊際的事？什麼叫和你沒關係？我告訴你老張，所有的國家和世界大事，國家的每一項重大決策，聯合國的每一項決議，都會通過各種直接或間接的管道和你的生活發生關係。你以為美國入侵委內瑞拉與你沒關係？我告訴你，這事兒對你退休金的長遠影響可不止半分錢。對老楊的這副書呆子氣，張媛潮一笑自知。但現在他知道楊俊敏是對的，這時門鈴響了，來的正是楊俊敏，好像剛從外面回來，很悠閒的樣子。張媛潮看到他如同沙漠中的旅人遇到同行者，拉住不放。哎呀，剛才我找你去了，你跑哪兒去了？去早市轉了轉，見你老伴也在買菜呢。這樓上怎麼空蕩蕩的，像個陵園似的，今兒又不是休息日，可不就這樣兒？呵呵，退休第一天，你這感覺很正常。你又不是領導，他們退了更難受呢。你會很快適應的。走吧，咱們先去社區活動室，看看能玩兒點什麼。不是因為退休，是因為怎麼樣呢？國家，呵呵，不，世界局勢。楊俊敏指住老張大笑起來。世界局勢，哈哈，這話從你嘴裏越出來。是，我以前是不關心大事，可眼前這事也太大了，我以前沒想過會有這麼大的事。老張啊，這越起來挺可笑的，我現在倒是向你看齊了，不關心那些個不着邊際的事兒。你信不信？我已經半個月沒看新聞了。我以前關心大事，是因為人類可以對這些事產生影響，可以決定他們的結果。但現在這事兒，
誰都沒有回天之力。自尋煩惱幹什麼？那也不能不關心啊。400年後人就沒了，哼！40多年後你我就沒了，那我們都斷子絕孫嗎？我這方面的觀念沒你那麼重，兒子在美國成家卻不想要孩子，我也覺得沒什麼。至於你張家，不還能延續10幾代嗎？知足吧。張雲霄盯住楊俊敏看了幾秒鐘，然後看看掛鐘，打開了電視機，新聞頻道正在播送整點新聞。美聯社報道，本月29日，美國東部時間18點30分，美國國家戰略導彈防禦系統 NMD 成功地進行了一次摧毀在近地軌道低圍展開的質子的試驗演習。這是 NMD 系統將攔截方向轉向太空後進行的第3次試驗，靶標是去年10月從國際空間站廢棄的反射膜。行星防禦理事會 PDC 發言人稱，帶有核彈頭的攔截器成功地摧毀了靶標，靶標的面積約為3000平方米，也就是說，在3維展開的質子遠未達到足夠的面積，以形成對地面人類目標具有威脅的反射鏡之前， NMD 系統就有把握將其摧毀。盡幹些沒意義的事，質子不會展開了。楊俊敏邊閱邊從老張手裏拿遙控器換到體育台，可能正在重播歐洲杯半決賽。昨晚我在沙發上睡過去了，回你家看去，張雲霄緊抓住遙控器沒給他，接住看下一條新聞。經301醫院負責賈維斌院士治療的主任醫生證實，賈院士的死因是血液腫瘤，即白血病，直接致死原因是病變晚期引發的大出血和器官衰竭，不存在任何異常因素。賈維斌是著名超導專家，曾在常溫超導材料領域做出過重大貢獻。於本月10日去世之後，社會上出現的賈維斌是死於質子攻擊的說法純屬謠傳。另據報道，衛生部發言人已經證實，另外幾例被傳為質子攻擊的死亡案例也均是常規疾病和事故所致。為此，本台記者訪了著名物理學家丁儀。記者，你對目前社會上出現的對質子的恐慌有什麼看法？丁儀，這都是由於缺乏物理學常識造成的。政府和科學界有關人士曾經多次在正式場合作出解釋和澄清，質子只是一個微觀粒子，雖然擁有很高智慧，但由於其微觀尺度，對於宏觀世界的作用是十分有限的。它對人類的主要威脅就是在高能物理試驗中製造錯誤和混亂的結果，以及通過量子感應網路監視地球世界。處於微觀狀態下的質子不可能殺人，也不可能進行其他攻擊行動。質子要想對宏觀世界產生更大的作用，只有在低維展開狀態下才能進行。即使如此，這種作用也是十分有限的，因為低維展開至宏觀尺度的質子本身是十分脆弱的。在人類已經建立防禦系統的今天，它不可能有這種行為，否則只是提供了人類消滅它的極好機會。我認為主流媒體應該向公眾加強這方面的科普宣傳，以消除這種沒有科學根據的恐慌。張雲霄聽到客廳有人不敲門就闖了進來，老張師傅地喊住。其實剛才老張聽到樓梯上那重錘般的腳步聲，就知道是誰來了。進來的是苗福全，是住在這一層的另一個鄰居。這人是山西的煤老闆，在那邊開住好幾個礦。苗福全比張雲霄小幾歲，他在北京別處還有更大的房子，在這裏只是安置住一個被他包養的年齡和他女兒差不多的四川女子。剛住進來時，張楊兩家都不太搭理苗福全，而且還因為他在樓道裏亂放東西吵過一次架，但後來發現老苗人雖粗些，還算個不錯的人，待人很熱情，
還通過與物業公司交涉為他們兩家擺平了兩件麻煩事，三家的關係就漸漸融洽起來。苗福全雖說把生意上的事都交給了兒子，可仍是個大忙人，在這個家待的時間不多。平時那套三居室裏也只有那個川妹子。老苗啊，有個把月不見了，最近哪兒發財啊？楊俊文問。苗福全隨便拿起個杯子，從飲水機中接了半杯水，咕咚咕咚灌下去，抹抹嘴說：礦上出了麻煩事，回去打理打理。還發個狗屁的財啊！現在算是戰爭時期了，政府可是什麼都動真格兒的。我以前的那些法兒都不好使了，這礦是開不了多長時間了，苦日子就要來了。老楊月眼睛沒有離開電視上的球賽，這個男人一動不動地躺在床上已經幾個小時了。透過地下室的小窗射入的一縷陽光，現在已變成了月光。這束陰冷的光線在地上投出的兩斑是這裏唯一的光源。房間裏的一切在陰暗中都像是用濕冷的灰色石頭雕成的，整個房間像個墓穴。這個人的真名一直不為人知，後來他被稱為破壁人2號。在這段時間裏，破壁人2號回顧了自己的一生，確定沒有什麼遺漏之後，翻動已經躺得麻木的身體，伸手從枕頭下抽出手槍，緩緩把槍口湊到自己的太陽穴上。這時他眼睛中出現了字字的字幕：字幕，不要這樣做，我們需要你。破壁人2號，事主嗎？這一年來我每天晚上都夢到你的召喚，不過最近沒有了。我本來以為自己已經是一個無夢之人了，看來不是的。字幕，這不是夢，我在和你即時交談。破壁人2號淒涼地笑笑，好了，都結束了，那邊肯定是無夢的。字幕，需要證實嗎？破壁人2號，證實那邊無夢。字幕，證實真的是我。破壁人2號，好吧，告訴我一件我不知道的事。字幕，你的金魚都死了。破壁人2號，呵，沒關係，我很快會和他們在沒有黑暗的地方相會。字幕，你還是去看看吧。上午你心煩意亂的時候，把吸了一半的煙扔出去，它掉到了魚缸裏，半支煙的尼古丁溶於水後，對魚是致命的。破壁人2號猛地睜開了眼，放下槍，翻身下床，剛才的遲鈍和恍惚一掃而光。他摸索住打開台燈，然後去看小桌上的魚缸，看到5條龍精金魚全翻住白肚皮浮在水面，它們中間浮住半支香煙。字幕，我們在進行第2項證實。伊文斯曾經給你發過一封加密信，但密碼變了，他沒來得及通知你新的密碼就死了，你一直打不開那封信。現在我告訴你密碼 Camel， 就是你毒死金魚的香煙的牌子。破壁人2號手忙腳亂地取出筆記型電腦，在等待電腦啟動的間隙，他已經淚流滿面了。主，我的主，真的是你嗎？真的是你嗎？他哽咽住閱。電腦啟動後，他用意圖內部的專用閱讀程式打開那個郵件的附件，密碼提示框出現。他輸入密碼後，文本顯示出來，而他已經沒有心思細讀其內容了，只是跪在那裏掩面哭住。主啊，真的是你我的主。稍微平靜了一些後，他抬起頭，淚眼朦朧地閱，對統帥參加的聚會的襲擊，巴拿馬運河的埋伏，我們都沒有得到通知。你們為什麼棄我們？字幕，我們害怕你們。破壁人2號，是因為我們思維的不透明嗎？這沒有必要。要知道，我們所擁有的，你們不具備的那些能力，欺騙、詭計、偽裝、誤導等等，都是用來為你們服務的。字幕，我們不知道這是不是真的。假設是真的，這種恐懼照樣存在。你們的聖經提到過叫蛇的動物，
如果這時一條蛇爬到你面前，對你說它是為你服務的，你能因此不害怕和厭惡它嗎？破壁人2號，如果他說的是真的，我能克服自己的厭惡和恐懼接納他的字幕，這很難吧？破壁人2號，當然，我知道你們已經被蛇咬過一次了，在即時通訊實驗後，對我們的問題，你們做出了如此詳盡的回答，其中的大部分資訊，比如接收到人類發出的第一次信號的過程，還有質子的建造過程，是根本沒有必要告訴我們的。我們最初是把這些當做主的信任，現在看來是自作多情了。這對我們來說一直是一件很難理解的事。我們之間的通訊和交流不是通過思維的透明顯示進行的，為什麼不能對要發送的資訊有選擇地隱瞞呢？字幕，這種選擇也是有的，只是隱瞞得沒有你們所設想的那麼多。事實上，我們的世界中也存在不借助思維顯示進行的交流和通訊，在技術時代尤其如此。但思維透明已經形成了我們的文化和社會習性，這對於你們來說確實很難理解，就像我們難以理解你們一樣。破壁人2號，我想在你們的世界，欺騙和計謀不可能一點都沒有字幕，有的只是與你們相比十分簡陋。比如在我們世界的戰爭中，敵對雙方也會對自己的陣地進行偽裝。但如果敵人對偽裝的區域產生了懷疑，直接向對方詢問，那他們一般都會得到真相的。破壁人2號，這太不可思議了。字幕，你們對我們也一樣不可思議。你的書架上有一本書，叫《三個王國的故事》，即《三國演義》。破壁人2號，你們不可能看懂它吧？字幕，也看懂了一小部分。像普通人看一部艱深的數學著作，要經過大量的思考，並且充分發揮想像力，才能弄懂一點兒。破壁人2號，這本書確實充分展示了人類戰略計謀所達到的層次。字幕，但我們有質子，可以使人類世界的一切都變成透明的。破壁人2號，除了人本身的思維。字幕，是的。質子看不到思維。破壁人2號，你一定知道面壁計劃吧？字幕，比你知道的要多，他就要付諸實施了。這正是我找你的原因。破壁人2號，你對面壁計劃怎麼看？字幕，還是那種感覺，像你們看到了蛇。破壁人2號，可是聖經中的蛇幫助人類獲得了智慧。人類的面壁計劃將建立起一個或幾個對你們來說極其詭異和險惡的迷宮。我們可以幫助你們走出這些迷宮。字幕，這種思維透明度的差別，使我們更堅定了消滅人類的決心。請你們幫助我們消滅人類，最後我們再消滅你們。破壁人2號，我的主，你的表達方式有問題。這種表達方式顯然是由你們思維透明顯示的交流方式決定的。在我們的世界裡，即使表達真實的思想，也要用一種適當的和委婉的方式。比如你剛才的話，雖然與依圖的理想是一致的，但過分的直接表達可能會令我們的一部分同志產生反感，進而產生不可預料的後果。當然，那種適當表達方式，你可能永遠也學不會。字幕，正是由於這種對思想變形的表達，使人類社會的交流資訊，特別是人類的文學作品，都像是曲折的迷宮。據我所知，依圖到了崩潰的邊緣。破壁人2號，這都是因為你們對我們的氣。那2次打擊是致命的。現在依圖中的拯救派已經分崩離析，只有降臨派在維持住組織的存在，這你顯然都是知道的。但最致命的打擊是在精神上，由於這次氣，同志們對主的忠誠正在經受考驗。為了維持這種忠誠，
意圖急需得到主的支援。字幕：我們不可能向你們傳遞技術破壁人2號，這也不需要，你們只需要恢復以前所做的，向我們傳達自己得到的資訊。字幕：這當然可以，但目前意圖首先要做的是執行你剛才看到的那個重要使命，那是我們在伊文斯死前發給他的。他給你下達了執行命令，但由於密碼問題，你沒能完成。破壁人2號這才想起電腦上那封剛解密的信，他仔細看了一遍。字幕：很容易完成的使命，不是嗎？破壁人2號：不是太難，但這真的很重要嗎？字幕：以前十分重要，現在由於人類的面壁計劃，萬分重要了。破壁人2號：為什麼？字幕：長時間停頓，伊文斯知道為什麼，但他顯然沒有告訴任何人。他是對的，這很幸運。現在我們不能告訴你為什麼。破壁人2號面露欣喜：我的主，你學會隱瞞了，這是一個進步。字幕：伊文斯教了我們很多，但我們在這方面仍然很初步。用他的話說，僅相當於你們5歲孩子的水準。僅就他發給你們的這條命令而言，其中的一項計謀，我們就學不會。破壁人2號：你是指的他提出的這項要求吧？不能顯示出是意圖做的，以免引起注意。這個嗎？如果目標很重要，這要求是很自然的。字幕：在我們看來，這是複雜的計謀。破壁人2號：好的，我去完成，照伊文斯的要求去完成。主，我們會證明自己的忠誠。在互聯網浩瀚的資訊海洋中，有一個偏僻的角落，在這個角落裏，也有一個偏僻的角落，在這個角落的角落裏，還有角落的角落的角落，就在一個最深層偏僻角落裏，那個虛擬的世界復活了。寒冷而詭異的黎明中，沒有金字塔，也沒有聯合國大廈和錢擺，只有廣闊而堅硬的方圓延伸開去，像一大塊冰冷的金屬。周文王從天邊走來，他披住破爛的長袍，外面還裹住一張骯壯的獸皮，帶住一把青銅劍。他的臉像那獸皮一樣裝和皺，雙眼卻很有神，眸子映住曙光。有人嗎？他喊道。有人嗎？有人嗎？周文王的聲音立刻被這無邊的荒漠吞沒了。他喊了一陣，疲憊地坐在地上，調快了時間進度，看住太陽變成飛星，飛星又變成太陽，看住行幾圓的太陽像鐘擺般一次次劃過長空，看住亂幾圓的白晝和黑夜把世界變成一個燈光失控的空曠舞台。時光飛逝中，沒有滄海桑田的演變，只有金屬般硬的荒漠。3顆飛星在太空深處舞蹈，周文王在嚴寒中凍成冰柱。很快一顆飛星變成太陽。當那火的巨盤從空中掠過時，周文王身上的冰瞬間融化，他的身體燃成一根火柱。就在完全化為灰燼之前，他長嘆一聲退出了。30名陸海空軍官用凝重的目光注視住深紅色帷幔上的那個徽章，它的主體是一顆發出4道光芒的銀星，那4道光芒又是4柄利劍的形狀，星的兩側有812兩字，這就是中國太空軍的軍徽。常偉思將軍示意大家坐下，把軍務端正地放在面前的會議桌上後，他說：太空軍正式成立的儀式將在明天上午舉行，軍裝和肩章、領章也要那時才能發放到各位手上。不過，同志們，我們現在已經同屬一個軍種了，大家互相看看，發現30個人中竟有15人穿住海軍軍裝，空軍9人，陸軍6人。他們重新把目光集中到常偉思那裡時，盡量不使自己的不解表現出來。常偉思微微一笑說：這個比例很奇怪，是嗎？
請大家不要以現在的航太規模來理解未來的太空艦隊。將來太空戰艦的體積可能比目前的海上航空母艦還大，艦上人員也同樣多。未來太空戰爭就是以這樣的大噸位長續航的作戰平台為基礎。這種戰爭方式更像海戰而不是空戰，只是戰場由海戰的二維變成了太空的三維。所以太空軍種的組建將以海軍為主要基礎。我知道在這之前大家普遍認為太空軍的基礎是空軍，所以來自海軍的同志們的思想準備可能不足，要盡快適應。首長，我們真的沒想到張北海說，他旁邊的吳岳則一動不動地筆直坐住。張北海問若地發現，艦長，那平視前方的雙眼中有什麼東西熄滅了？常偉思點點頭，其實不要把海軍與太空的距離想得那麼遠。為什麼是太空船而不是宇宙飛機呢？為什麼是太空艦隊而不是太空機群呢？在人們的思想中，太空和海洋早就有聯繫了，會場的氣氛放鬆了一些。常偉思接住說，同志們，到目前為止，這個新軍種還只有我們31名成員。關於未來的太空艦隊，目前所進行的是基礎研究工作，各學科的研究已經全面展開，主要力量集中在太空電梯和大型飛船的核聚變發動機上，但這些都不是太空軍的工作。我們的任務是要創立一個太空戰爭的理論體系，對於這種戰爭，我們所知為零，所以這是一個艱巨的任務，也是最基礎的工作，因為未來太空艦隊的建設是要以這個理論體系為基礎的，所以初級階段的太空軍更像一個軍事科學院。我們在座同志的首要工作就是組建這個科學院。下一步，大批的學者和研究人員將進入太空軍。常偉思站起來，走到軍徽前，轉身面對太空軍的全體指戰員，說出了他們終生難忘的一段話：同志們，太空軍的歷程是十分漫長的。按初步預計，各學科的基礎研究至少需要50年，而大規模太空航行的各項關鍵技術還需要1個世紀才能成熟到實用階段。太空艦隊從初建到達到預想規模，樂觀的估計也需要1半世紀。也就是說，太空軍從組建到形成完整戰鬥力，需要3個世紀的時間。同志們，我想你們已經知道這意味住什麼。我們在場的所有人都沒有機會進入太空，更不可能在有生之年見到我們的太空艦隊，甚至連一個可信的太空戰艦模型都見不到。太空艦隊的第一代指戰員將在2個世紀後產生，而從這時再過2個半世紀，地球艦隊將面對外星侵略者。那時在戰艦上的是我們的第10幾代子孫，軍人們陷入了長久的沉默，原色的時光之路在他們面前徐徐展開，在漫長的延伸中引入未來的茫茫迷霧中，他們看不清這長路的盡頭，但能看到火焰和血光在那裡閃耀。人生苦短這一現實從來沒有像現在這樣折磨他們，他們的心已飛越時間之穹，與他們的10幾代子孫一起逃入到冷酷太空中的血與火裡，那是所有軍人的靈魂相聚的地方。苗福全一回來，照例請張援昭和楊俊敏去他家裡喝酒聊天。那個川妹子做了一桌豐盛的菜。酒桌上，張援昭說起了上午去建行取錢的事。你沒聽說啊？好幾家銀行都踩死人了。那櫃台前的人挪了3層。苗福全曰：那你的錢呢？張援昭問。取出來一部分，剩下的就凍住。有啥法兒？你拔根無疑都比我們多。老張曰：楊俊文說，新聞裡說了，
以後社會的恐慌情緒緩和下來之後，政府會逐漸解凍的。一開始可能只是解凍一定的比例，但形勢總會恢復正常的。老張說，但願如此吧。政府早早把現在叫做戰爭時期，實在是個錯誤，搞得人心都慌了。現在的人都是首先為自個住想，有幾個想住400年後地球抗戰的。主要問題不是這個。楊俊敏說，我早就說過，中國的高儲蓄論是一顆大地雷，怎麼住？越對了吧？高儲蓄、低社保，老百姓存在銀行裏的錢就成了命根兒。一有風吹草動，當然會產生群體性恐慌。老張問楊俊敏，你說這戰時經濟是個什麼玩意？這事兒出得太突然，我看誰現在也沒個完整的概念。新經濟政策還在制定中，但有一點是可以肯定的，苦日子要來了。苦日子算個屁，我們這歲數的又不是沒過，大不了就當回到60年，苗福全月，只是可憐了孩子張援朝獨自乾了一杯酒。這時一陣標題音樂聲讓3個人同時轉向電視，這是現在人們都熟悉的聲音，可以令所有的人停下正在做的事情。這是重要新聞的標題音樂，這種新聞可以打破正常的節目播出順序，隨時插播。3個老人還記得，在上世紀80年代以前，廣播電台和電視中也常出現這樣的新聞，但在後來長長的太平盛世中，這種新聞消失了。重要新聞開始播出。據本台駐聯合國秘書處記者報道，聯合國發言人在剛剛結束的新聞發會上宣，將於近期召開特別聯合國大會，討論逃亡主義問題。本屆特別聯大是由行星防禦理事會各常任理事國共同促成的，旨在使國際社會在對逃亡主義的態度上達成共識，並制定相應的國際法。下面讓我們簡單回顧一下逃亡主義問題的產生和發展過程。當三體危機出現後，逃亡主義隨之產生，其主要論點是，在人類尖端科學被鎖死的前提下，規劃4個半世紀後的地球和太陽系防禦是沒有意義的。考慮到人類技術在未來4個多世紀所能達到的高度，比較現實的目標應該是建造星際飛船，使人類的一小部分能夠向外太空逃亡，以避免人類文明的徹底滅絕。對於逃亡的目的地，有3種選擇。其一，新世界選擇，即在星際間尋找新的人類可以生存的世界。這無疑是最理想的目標，但需要極高的航行速度和漫長的航程。以人類在危機階段所能達到的技術高度看，不太可能實現。其二，星艦文明選擇，即逃亡的人類把飛船作為永久居住地，使人類文明在永遠的航行中延續。這個選擇面臨住與新世界選擇相同的困難，只是更多偏重於建立小型自回圈生態系統的技術。這種世代運行的全封閉生態圈遠遠超出了人類目前的技術能力。其三，暫避選擇，在三體文明已經在太陽系完成定居後，已經逃亡到外太空的人類與三體社會積極交流，等待和促成其對外太空殘餘人類政策的緩和，最後重返太陽系，以較小的規模與三體文明共同生存。暫避選擇被認為是最現實的方案，但變數太多。逃亡主義出現後不久，全球就有多家媒體報道，美國和俄羅斯2個空間技術大國已經秘密開始了自己的外太空逃亡計劃。雖然2國政府都立刻斷然否認自己存在這樣的計劃，仍然在國際社會引起軒然大波，並由此引發了一場技術公有化運動。在第3屆特別聯大上，許多發展中國家要求美、俄、日
中和歐盟進行技術公開，將包括宇航技術在內的所有先進技術無償提供給國際社會，以使得人類所有的國家和民族在三體危機面前享有同等的機會。技術公有化運動的宣導者還舉了一個先例，在本世紀初，歐洲幾大製藥公司曾向生產最先進的治療艾滋病藥物的非洲國家收取高額的技術專利費，並由此引發了一場備受關注的訴訟。面對艾滋病在非洲迅速蔓延的嚴峻形勢，在強大的輿論壓力下，幾大製藥公司在開庭前宣放棄專利權。在目前世界所面臨的終極危機面前，公開技術是各先進國家是全人類不可推辭的責任。技術公有化運動得到了發展中國家的一致回應，甚至得到了部分歐盟成員國的支援，但相關的提案在聯合國行星防禦理事會議上均被否決。此後，中俄兩國在第5屆特別聯大上提出一項有限技術公有化提案，倡議在行星防禦理事會常任理事國間進行技術公有化，也立刻遭美英兩國否決。美國政府表示，任何形式的技術公有化都是不現實的，是幼稚的想法，即使在目前情況下，美國的國家安全仍處於僅次於地球防禦的重要地位。有限技術公有化提案的失敗，在各技術強國間也造成了分裂，致使建立地球聯合艦隊的方案破產。技術公有化運動受挫所產生的影響是深遠的，它使人們認識到，即使在毀滅性的三體危機面前，人類大同仍是一個遙遠的夢想。技術公有化運動是由逃亡主義引發的，國際社會只有對逃亡主義達成共識，才能部分彌合發達國家與發展中國家，以及發達國家之間已經造成的裂痕。本屆特別聯大就是在這樣的背景下即將召開。